大风沙里面的悍匪老大和贴身保镖，不就是古龙小说里的上官金鸿和金无命吗？哈哈。毒蛇君其实在5一之前就已经看过大风沙了，看完之后就有一种十分强烈的心情，要给大家分享一个影片中的趣味点。但当时又想到，如果大部分人都还没看的话，那么即便毒蛇君分享了，大家也都会无感吧，所以才一直等到今天才聊。因为5一假期过完，想看大风沙的肯定已经在假期里看过了，还没看的8成也不打算花钱进影院看了，所以是时候跟看过片的影迷小伙伴们来分享一下这个趣味点了，希望大家听了也能觉得有趣吧。不过这个趣味点可能会有年龄限制哈，60、70、80后的观众应该能懂，90、00后的观众估计就 get 不到了。好了，言归正传，毒蛇君在观影时发现的这个趣味点就是片中辛柏青扮演的悍匪老大跟他的贴身保镖舌头，这俩人给人的感觉简直就是古龙小说《多情剑客无情剑》里面的上官金鸿和金无命啊。这里稍微给没看过古龙小说的人做点科普哈，《多情剑客无情剑》这个书名可能有些人并不熟悉，但提起小李飞刀估计就无人不知无人不晓了吧。小李飞刀、李寻欢、阿飞、林诗音、林仙儿、上官金鸿、金无命这些著名的武侠人物都出自《多情剑客无情剑》这本武侠小说。上官金鸿是江湖上势力最大的帮派金钱帮的帮主，金无命则是上官金鸿手下的头号打手兼贴身保镖。毒蛇君要引用小说中形容两人关系的一句话，大家听好了：无论他走到哪里，金无命都跟在他身旁，寸步不离。他看来就像是上官金鸿的影子。你就说大风沙里悍匪老大和保镖舌头的关系，是不是就是照着上官金鸿和金无命的感觉来拍的？就是郎月婷扮的李红走进悍匪老大的房间的时候，虽然舌头并不在屋里，但能够看到他在窗外持枪守护的影子。重点就是这个影子了，他看来就像是上官金鸿的影子。就问你是不是这种感觉啊？后来舌头枪枪致命击毙反水匪徒的时候，是不是也很有江湖高手的范儿啊？也很像一出剑就要人命的金无命啊。这还没完啊，毒蛇君再引用《多情剑客无情剑》里面的2句话，也许会让你对大风沙里面老大和舌头的关系有更加微妙的认知哦。第一句话，李寻欢道，他对别人虽无情，但对上官金鸿却例外，因为他这一生本是为上官金鸿而活着的。第二句话，林仙儿瞧着他，脸上的笑渐渐消失，终于长长叹了口气，道：我一向总认为我很能了解男人，可是我却实在不了解你们，实在想不通你们2个人究竟是什么样的关系。他冷笑着接道：我只知道无论那是种什么样活见鬼的关系，都一定令人恶心的要命，所以你们就算想告诉我，我也不想听。哈哈哈。所以这2句话算不算是为你理解影片中老大和舌头的关系打开了一扇崭新的大门呢？哈哈哈。而且这可不是毒蛇君在过度解读和恶意调侃哦，而是由影片里的一句台词来辅助佐证的。如果你不记得这句台词，说明你在观影的时候走神喽。这就是在影片的结尾打戏里，那个叫多杰的少数民族小哥跟舌头扭打在一起的时候说了这么一句话：你为什么那么在乎他？没事，不用告诉我。你就说这句话说的内涵不内涵，内涵不内涵吧。哈哈哈。